今天是2023年10月8号，今天开始拆解这台高压变频器。这是它的这一部分是高压变频器的控制中心、控制系统，可以看一下这个控制系统。这就是它的这个核心的控制单元、控制中心。这是 I/O 输入输出的信号。这是控制部分的附件。这一部分就是控制单元、功率单元。这个变频器功率单元有4组，这是2组，这是2组，4组，4、6、24个控制单元。这是高压部分，这是一项变压器。今天拆解这个功率单元，返厂进行检测，到实验室进行测试。现在拆掉它的光纤，这是它的通讯光纤接口。好，这儿动就好。现在拆解这个功率单元背后的连接线。它这个是1万伏的变压器，1万伏变压器就是说，从这个一项变压器过来之后呢，这是它的电压，然后相当于是啥呢？就是这一项电压过来之后，这是每一个电压互相叠加，相当于。这是进，这是出，出来又进这个，又出这个，又进这个，又出这个，从这个出来，再进到这个，再出来，再出来之后通过这个线，然后一直再返回到了上一端，这一段再进行叠加。这个电压经过这个8个单元，这是1、2、3、4。然后再过来是5、6、7、8，经过8个这个单元叠加之后，它的电压就达到了1万伏。然后从这儿，从这个最上面这个输出，到了其中的这是 A 项
A 项，这是带电机去了就。